我再来点米饭啊！谢谢关注，欢迎所有的姐妹。左上角是驱蚊手环，你看我一个蛋做这么大，厉不厉害，姐妹们？有声音啊！双眼皮儿不是我自己的，姐妹们，我本身我是内双眼皮，内双眼皮就是睁开眼就看太不出来了，双眼皮就是这样半闭的时候才能看出来。我的双眼皮做了3次，收到饭。